我相信大家觉得最不可思议的就是说，在中美关系这么紧张的一个情况下，大部分的国际企业都要选边站，很少能够中美两地通吃。但是马斯克应该是全世界最会劈腿的 CEO， 等于是他把中美都怎么样搞得非常非常的好。对，美国仰赖他的 SpaceX， 我要上太空，中国既然就让他这个在这个电动车市场随心所欲的去布局，所以他在不管你说从政治层面来讲，或是社会层面来讲，还是你说他就是很有钱，他有办法这个游刃有余，对不对？华尔街讲什么，我就是不管。那大家还是必须对他竖起大拇指啊，他就是有办法这样。当然，在这背后啊，有一个非常重要的关键哦，确实是这位朱晓彤。为什么哈？当然，朱晓彤过去的背景哦，我们就不多说。不管他念哪里，或者是过去，重点是什么？他2014年进了特斯拉之后，做了一件事情，非常的可怕。是为什么我讲非常可怕？特斯拉的电动车想要切入到中国，可是中国是这样。实际上，大家充电的那个设备都在家里。如果有去过中国就知道，甚至你那个电动的摩托车，你要充电，你是旁边的杂货店插一个电源的这样的一个模式。所以你要推展电动车，我想第一个超级充电站，这是一个问题。第二个是什么？充电桩啊，你没有充电桩，你怎么快速的去扩展这个市场？结果朱晓彤既然在短短的8个月，我讲8个月，是，他既然就设置了几座的一个充电站哦。超级充电站40个，哇，40个哈，然后充电桩是600个，8个月哦，你不要觉得说不就是土地然后盖，没有那么容易。第一个，你要盖超级充电站，你的面积，然后包括你的位置，还有跟政府之间的沟通协调，还有建制，对不对？是，他8个月搞定。我刚才讲40个充电站，600个充电桩，请问一下，对马斯克来讲，他第一个想法是怎么有人比我还快？好，所以他也破了一个升迁的记录哦，很快的就升到中国区的一个负责人。对，他就中国最大的，就中国最大了哈。对，那接下来当然我再讲一个记录更可怕了，为什么他可以连续的冲到现在所谓的全球 CEO？ 当然他现在负责的应该就还是汽车这一块了哈。对，不管自动驾驶也好，其他应该没有。你知道他盖那个超级工厂多久的时间呢？我们来讲一下，2018年10月17号取得土地合约。2019年1月7号开始动土，2019年10月15号工厂完工，2019年12月30号第一辆 Model 3产出，好神奇哦！太神奇了。然后第一年就做了25万辆，然后你知道在去年也做了100万辆，然后马斯克直接问那个德州美国的负责人说：“哎，为什么他可以做到，你不行啊？”对，那我要不要干脆叫他来坐你的位置？果然，这一个朱晓彤就带了200个团队到了奥斯汀生产 Model Y， 本来是1000辆的产量，直接扩充到3000辆。哇，那个德州的那个美国人厂长的脸好肿。所以原本大家认为说还有2个，一个美国，另外一个工程师的，跟他3个都是副总裁，在可能去争夺那个位置。对，大家就说那这样子应该没望了吧？而且确实我们看到从去年开始哈，他已经减少了他挂的一些分公司的负责人。他本来在中国有挂好多公司的，非常多那个负责人。那很多人说移调，移调是什么意思？当然，因为他坐更高的位置了嘛，哦，对不对？再来，他在中国时间待的时间也减少，是，他在美国待的时间也增加。而且还有一个重点，马斯克送了他好多股票哦。没错，19亿啊，哈，很惊人。当然，我觉得在这当中还有一个重点，就是他做事情的个性啊，基本上跟马斯克一样。你知道当时在盖上海厂的时候，遇到连续性的下雨，他自己跳到水里面去解决问题耶，甚至他的办公室离生产线很近，随时可以过去。而且在疫情期间，他为了维系这个产量能够顺利，他直接就睡办公室。马斯克说：“这不是跟我一样吗？”对，马斯克也很爱睡办公室。对，他也是很爱睡办公室，而且马斯克还没跳到水里，他还直接跳到水里耶。然后更重要的事情是，这个人好像没在睡觉，欸，不管你几点发讯息，他都秒回，欸，我就回，你是不是叮叮叮，然后跳起来秒回啊？而且更重要的事情是，当时我刚才讲建工程师程的期间，不是遇到问题，他每天拍那个工程图照片，然后给马斯克每天跟他报告，所以你说马斯克会不会未来就交棒给他？
他真的是不是就有可能成为特斯拉的顾客、嗯、我觉得目前看起来应该是没错。对，我们看到现在很多美国媒体都已经直接看到朱晓彤，就直接就觉得哎，这就是马斯克的接班人在这个电动车的这一块了哦。那目前看起来好像他在能力上还有他跟马斯克关系上好像看起来都在朝这个方向来迈进，我们就来持续观察哦。好，那么另外呢，我们就要赶紧带大家来看看这是商业周刊的封面故事哦。今天特别请到了国正哥来跟我们好好聊一聊，这很重要，攸关接下来大家的一个选股策略了哦。很多人选股，有的人存股嘛，有的人就是我台湾五十里面成分股来买一买嘛，或直接买 ETF。但是有的时候啊，你去统计数字啊，可能都跟我们想象中的不太一样。所以呢，商周这一本请你去买起来，因为很重要，接下来20年你要看它赚钱哦。什么叫台股的真英雄？真英雄呢有非常多的表格，然后各式各样的项目来跟你比一比，你排行榜去看哦，你那个第一名都不是我们想象中什么台积电，什么都不是，到底真英雄要怎么个看法呢？赶快有请国正哥。对，如果我们为什么很多人说要看成长，不要看殖利率？其实我们从20年来排行可以看出来，为什么我们这时候要做20年的排行，是因为刚好这20年来经历过3次的世界级的重大危机，一次是 SARS， 就是科技泡沫跟 SARS 连在2003年，接下来是2008年的金融海啸，对，接下来就是我们刚刚走出的3年的新冠疫情，对，所以经过了3次之后，我们觉得有必要来统计，经过3次危机之后，谁还会在屹立台湾的市值100强哦？谁还屹立不摇？谁被时代的浪潮扫出去了？对，这其实是很有趣的，就可以看出来，如果你在2003年你投资10万块，我讲的是市值100大公司哦，你最高的结果会变成是930万。其实一个结论是蛮好玩的，管理学大师柯林斯说的就是，企业要有目标，而且要胆大包天，你才有办法有热情追求高速成长啊！这件事情从这些公司，老板要有guts，对，要有，而且立下胆大包天的目标哦，胆要勇敢的立很大愿景。所以我们来看这些公司，第一名就当然台积电，市值最大了哈，但是它成长了917%。20年前的时候，你有想过他立下一个目标，叫做全球最大最先进的半导体制造公司？其实那时候，英特尔还在远远他的前面，他讲这句话的时候，其实英特尔搞不好还在笑。可是那个目标其实非常远大，台积电成长了917%。是，再来我们看台，但是台积电才排12名哎，对，他才排12名，前十大的市值公司，你都没有想过市值前十大的第一名是谁？我告诉你是谁好不好？台达电。台达电既然是市值前十大公司的排名第一名，它是当然市值成长它排百强的第十名，但是他20年来他成长10倍，他就靠一句话，节能环保爱地球。节能环保爱地球，竟然可以做到台湾市值前十大公司最大又最大的公司，它又能成长最多，对，多可怕！一个节能环保爱地球，把每一件事情做到最好，然后为了地球环保而努力，竟然可以做到这样。那我再来看一个公司，其实你想也没有想过，这样的公司竟然也可以排进我们的市值排行的成长的第7名，叫做延华。往下看，它市值其实已经达到2700多亿哦，快2800亿，成长12倍。把所有的工业电脑公司加起来都没有它一家大，而且工业电脑我们都知道有一个很大的特色，它叫小池塘，因为它很多都是立基市场，可能是超商的 POS 机啊，可能是提款机啊，或者是什么。我们过，它成长性也这么大，它成长性很大。它那时候的目标叫什么？我要成为地球的智慧地球的推动者，我要推动智慧地球的推动者。对，一个叫爱地球的环保推动者，一个叫智慧地球的推动者。地球越来越多自动化，都是他做的，没想到他还真的可以做到这样。你看延华这个胆大包天的目标，当然胆大包天是那个管理学大师说的，可是他立下这个目标还真的做到了。那我们再往下看。到底谁是成长最多的？第一名出现，噔噔，其实是一个在很角落的黄昏产业，如虹，各位要注意哦，我们比的是市值、哦。所以刚刚你讲那10万块变930万，就它。我们比的是市值哦，所以他那句话叫"打破规则，让一切变得有可能"。黄昏产业，谁会想过一个做布料公司立下这样的目标？是一。
有养了400个研发人员，一年要开发3000多种布料，等于每天你要多10种布料。他不断的去做这件事情，他挤进了台股市值的前100强，成长93倍。那再来我们看第二名，其实你也想不没有想过，第二名竟然是他中美金，曾经经历过太阳能的兴盛，然后我们今天看到很多太阳能股其实股价都不是很高，他竟然成长了60倍。那他这个集团设下的目标叫探索科技环球通行，因为他的子公司叫环球金，他不断的要求我勇敢的去并购世界上最好的公司，探索世界上最好的科技，所以他一直在太阳能掌金跟晶圆这两块，往这两块在发展，所以变成成长60倍。那我们再看下一页，这是假设20年前你还没有成立，所以我们就会再抓出市值进到100强，但是你20年内新成立的公司，你会看到中珠竟然成长了17倍，一个金融类股。泛金融类股，从啤酒桶租到直升机，它都可以租赁。这样的公司成长17倍，它的市值快4000亿，它已经打败很多金融公司，包括金和库金，和库金还比它小，有没有可能？或中珠进来，它的 EPS 17块，可以比一般的科技公司都还要高哦。那我当然我们看到里面还有往下一页看。我们看到生技业者20年前政府在发展2兆双星的时候，还真的有些归国人才回来，所以耀华药就是那时候回来的。它的市值已经有1300亿，所以谁说是生技没有一片天？对，生技也蛮高的，合一已经有快1979亿了。所以如果当年2兆双星说完全失败吗？未必失败，因为胆大包天，当年回了2兆三星的梦来到这里。然后我们再往下看，大成钢也目标是把自己变成美国最大钢铁进口业者，不锈钢进口业，生技男也成长了40倍。钢铁这个行业其实是老行业，那我们在下一页值得看的是探讨这个叫做成长的极限，也就是说大家都去买定存股，你20年来的报酬是怎样？假设你有10万块的话，你现在市值就是93倍，大概就是多了变成19万多，哈，对啊，就是这样的结果。所以你买中华电信，所以我买到最好的定存股，我的10万也变19万多而已哦。对，你的就19万多，因为市值就成长94%。你看中华电信、台塑化、国泰金，全部都是所谓的定存概念股，你的结局就是90几%，最低还有50几%。是，你看这就是成长的极限。所以我们要存成长股才对。你应该满到胆大包天，而且有愿景目标的成长股，而且你看股市的话，追求应该是成长而不是殖利率。你看差别这么大。